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孟章。那今天这个视频呢，是想要告诉大家，在未来的一年当中，我每周都会至少给大家分享一本我读过的书。那这些书呢，都是我读完了之后觉得很好，想要推荐给大家总结出来的。当然有可能你的感受跟我不一样，但是我觉得。毕竟俗话说1000个人心中有1000个哈梅特，我们和而不同嘛。然后呢，第一本书呢是我2019年的心头好，它其实是我2019年读的最后一本书，但是我读完了之后就，哇，一跃霸占到我心爱书单榜单的 No.1。他是一个美国的历史学家，叫 Tara Westover 写的一本自传，但是他的这本自传的文笔非常的简洁优美，甚至是有小说的那种意味。它的英文名其实很简单，叫 Educated，然后中文的译名呢叫你当像鸟飞往你的山。有很多人曾经对这个中文译名出来的时候就嗤之以鼻，说干嘛不直接简单直白的译成教育改变人生呢？但是其实如果你真的看了全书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它不是这么简单的事情，它带给你的思考也不仅仅是教育改变人生这么简单。听起来名字可能。教育改变人生就真的很像机场成功学了。这句话其实是取自圣经当中耶和华说的，就是鼓励大家能够往自己想去的方向、梦想的方向去走，会有更深的意味。那其实选择这个名字，这个中文译名是作者钦定的，其实也和这本书当中的内容是相关的。那其实这本书讲述的故事呢，非常的简单，但同时也很不可思议。Tara Westover 是一个在17岁之前从来都没有进过教室的。这样的一个孩子，那要注意的是，他是1986年出生的，而且他是一个美国人，很难想象17岁的时候已经21世纪了，居然美国还有人没有上过学，而且他没有上过学的原因，并不是因为他家庭条件不好，是因为他爸不让他上学。他爸不让他们家的每一个孩子上学，也不让他们就医，同时也不让他们有自己的声音。而他们每天的生活呢，就是在充斥着破铜烂铁的那些废料厂里面去收集一些可以用来卖钱，或者是去对抗世界末日。对，就是圣经里面大家都登上方舟的那个世界末日。你就觉得很不可思议，天呐，21世纪了还有人相信这个？但是 Tara 就是来自于这样的一个家庭。那具体是什么样子的呢？就细听起来就会更加夸张了。我在读这本书的前半部分的时候，一直都非常的着急，就是他在还没有上大学，还没有脱离这个家庭的时候，我读的都已经就是恨不得直接把 Tara 拎到后面去，让他赶紧出去上大学，因为实在太恐怖了。他的爸爸有躁郁症。他的家族是一个摩门教家庭，其实摩门教在美国还是非常普遍的，是一个比较大的基督教的分支。但是呢，摩门教的很多教义和美国那种宣扬自由、平等的社会精神、社会文化是相悖的。比如说，摩门教崇尚的是服从、是恪守，甚至有很多的摩门教是一夫多妻制。而他的父亲是一个比传统的摩门教更加偏执、偏激的这样的一个人。他认为啊，就他们生活在这个山上、山下、镇子上，所有的人都被政府洗脑了，然后天天就编各种各样的这个。当然，他的爸爸认为他所说的都是真的，就包括他的镇下有一家人，因为要送孩子去上学，所以一家人都被政府给杀了啊，这样的谎言去说服他的孩子们不要去上学。就大家听起来会觉得，什么年代了还有人信？他们家不上网吗？但是你就会发现，他们家和外界唯一的联系是一台电视机。由于 Tara 的家庭是一个男权至上的家庭，所以长期以来，他的爸爸掌握着家里的权威。绝对话语权，他的妈妈他们觉得女性就是应该在厨房啊洗刷刷就可以了，所以呢，你就感觉 Tara 生活的地方是一个封闭到不被美国文明所照亮的阴暗的角落。这个就是 Tara 的一个家庭背景，他不光有一个躁郁症的父亲，我觉得这就已经很可怕了，同时他还有一个有严重暴力倾向和控制欲的哥哥。他的哥哥会到什么程度呢？会把 Tara 抓着 Tara 的头发，把他摁到马桶里面，说你还跟不跟我作对了？你还要不要和我作对？摁到马桶里面。但是让 Tara 最为伤心的是，他的父母并没有在他的哥哥做出这样的行为的时候去制止。他也隐约的感觉到，他的母亲虽然听到了家里正在发生这些，但是却没有做出反应。那幸好，他还有一个哥哥叫做 Taylor， 是一个提前挣脱了家庭束缚去上大学的这样的一个孩子。而他在这个哥哥的鼓励下，也决定我要走出这座大山去上学。所以他就自考，考上了 Abraham 大学。可是他上了大学之后，他依旧跟这个社会格格不入。你想，一个生活在那样的成长环境当中长大的孩子，他有很多思想是很难改变的。比如他甚至都不知道我上完了厕所要洗手，也不知道我参加期末考试之后，大家原来是拿着课本复习的。
甚至他不知道，因为在美国里，在西方历史上，犹太人大屠杀是一段就等同于中国的南京大屠杀。但是老师在上课的时候讲到犹太人大屠杀的时候，他举手问了一个问题，说：“老师，什么是大屠杀？”老师以为他在开玩笑，全班同学也都以为他在开玩笑。但是当他反复重复这个问题的时候，老师说：“你不要再开这样的玩笑了，你这样很没有礼貌。”他很奇怪老师和同学的反应，就觉得为什么他们要这么说？可是当他了解了犹太人大屠杀的历史之后，他觉得自己的提问非常的可笑。这就像如果上大学的时候有一个人问你说南京大屠杀是什么，你会觉得这个人甚至可能会上升到一些道德高度，所以你就会觉得在这样成长环境当中所走出来的 Tara， 她的内心当了解这些历史之后，她会受到多大的冲击？包括她在了解了黑人奴隶制之后，她的内心也觉得就简直就是颠覆了她曾经自己的世界。因为他的哥哥有无数次用 nigga 这样的词来称呼他，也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带有种族歧视意味、非常不礼貌的词，就像日本人会叫支那，是吧？支那一样，这样的词语，就是你们会觉得完全被侮辱。而之前他的哥哥在这样称呼他的时候，他在跟他的哥哥一起笑，他觉得很好笑。但是当他了解了这段历史之后，他就写了这样一段话，他说：“我曾1000次被叫做黑鬼，以前我笑过，现在我笑不出来了。这个词没有变。”肖恩说出他的方式也没有变，只是我的耳朵变了。他听到的不再是其中的玩笑，他听见的是一个信号，一种穿越时间的召唤。得到的回应是一种越来越坚定的信念。我再也不允许自己在一场我并不理解的冲突当中首当其冲。你看，如果大家都能有这样的觉悟，我觉得世界上大多数的流血和大火就不会发生了。不觉得很小的时候，很多时候我们对于别人的嘲笑都是无知吗？小孩子在学校里面被嘲笑，可能单亲家庭，你怎么没有爸爸？你好好笑。可是你不知道没有爸爸的人经历过什么，你就去那样嘲笑他，你是不知道你给他带来的伤害有多大的。而这就是你参与到一场你并不理解的冲突当中，你就不知道你会给人带来多大的伤害。我觉得这是件非常可怕的事情。而对他的父亲呢，其实他也始终在思考他父亲的思想和他自我思想之间的关系。这样描述过他父亲强制同化他的场景。他说：“我开始明白，我们为一种话语发声，这种话语的唯一目的是丧失人性和残酷地对待他人。因为培养这种话语会更容易，因为保有权利让人感觉在前进。”我觉得这段话说的非常的精辟。其实这种权利包括打压，包括控制，不光是他的父亲，我们很多时候得来的那种安稳感、成就感，都是来自于我们可以掌控生活。而我们一旦失去这种掌控，我们就觉得我们在原地停滞了，我们就变得不安，变得焦虑，变得暴躁。而以上这些全部都是原生家庭给他带来的巨大的负面的影响，以及在思想上的限制。那这本书啊，除了他去挣脱原生家庭的这个部分呢，还有一个让我感受很大的一个部分是在他后面，他和他父母之间的关系断裂，然后他崩溃之后，面对巨大的创伤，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只能够去承认，首先承认自己的软弱，才能够真正的去正视那些伤口。因为很多时候我们的坚强其实都来自于回避，因为只有回避了，我们才能暂时的忘掉它，我们才能够不崩溃。可是在回避问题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我们会失去很多东西。比如说书里讲到 Tara 和她大学时候的男朋友，她不敢告诉她男朋友她家里真正的样子，更不敢对他说，我们家的人其实是连生病了都不敢去医院的，都不去医院的那种，这是很夸张的一些事情。但是不代表她不说，她男朋友就感觉不到。所以最终当 Tara 跟她男朋友之间产生巨大的这段感情没有办法承受的间隙的时候，他们就分手了。Tara 真正的崩溃是和她的父母决裂开始的。因为他有一个很深的感受，就是当他走出这座大山之后，他只要再次回到他的家里，他身体里那个17岁之前的那个小女孩，就又会站出来，去控制他，去左右他，这让他非常的痛苦。同时呢，也是因为，他的父母不承认他的哥哥曾经对他使用过暴力、侮辱，甚至在他的哥哥也就是那个肖恩在威胁他的时候，他的父母甚至都视而不见，甚至去说是你在编造事实，说 Tara 在编造事实，在篡改大家的记忆，并且还以父亲至上的这种权威，让他的姐姐也倒戈来说 Tara。所以 Tara 当时的感觉是众叛亲离。
那最后他父亲说要驱逐 Tara 心中的恶魔，也就是他们摩门教当中的一个仪式的时候，Tara 就在书里面写到说，父亲想从我身上驱逐的不是恶魔，而是我自己。这句话我觉得应该是正中心门的一击，就让 Tara 彻彻底底的意识到，如果我不彻底脱离的话，我将永远会处在有可能失去自己的这样的可能性当中。而跟他的父母决裂之后 ，Tara 就崩溃了。但是他就意识到，精神崩溃真正的问题呢，在于不管你崩溃的有多明显，你都会不以为然，你会觉得，哎，我很好，我只是累了，我只是懒。于是让你崩溃的问题就永远都被你搁置，你会觉得没事儿，我不是因为跟家里决裂了，我不是好像自己像一座孤岛一样我才崩溃的。所以其实解决崩溃的第一步就是你要承认自己崩溃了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很多时候我们会认为承认自己懒惰比承认自己陷入了困境要好得多。我们宁可觉得我就是累了，也不愿意觉得我需要帮助，我有问题，我需要去解决。所以后来 Tara 去和心理医生去倾诉，和哥哥去倾诉，他才觉得自己不再是一座孤岛，不再是孤立无援的状态，他才慢慢去走出崩溃。要不然的话，他甚至连他的博士学位都差点没有办法拿到。所以其实鸟山这本书带给我的思考还有很多，但是视频的时间有限，我觉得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我真的推荐你去看一看，对自我的认知，对自由的理解。当然他书中还提到了积极自由和消极自由这样的概念，很有趣。一种是你要去打破外部的这种限制和束缚，另外一种是你从内心去寻找的一种自由。同时呢，也告诉你，无论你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你都有机会去改变。那这个其实就有点存在主义的意味了。当然，存在主义的这个部分，我会在《存在主义是一种人道主义》这本书当中再去和大家一起探讨。那以上就是鸟山的不完整分享，因为这本书还有很多的内容，只有大家真的去读了之后，才能够感受到、体会到。那如果你愿意支持我的话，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我来者不拒。爱你们，拜拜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就是，哎呀，我的小裤子露出来了。